对面公司这几天挺猛啊，又搞活动又拉业务。我就得学他门口迎宾，卧底不装了是吧？一来人我就咳嗽，吓跑他们顾客。还有对面找的客户爱吃冰鲜，那咱们就开做冰鲜厂，电费抵出啊。我昨天帮对面修电路，拉了条插排，你偷电，拓展下公司业务。进货，干得不错，升职加薪。不用，我弟还没工作，过年去外滩发现他朋友都去大公司上班了，不仅福利好，假期还多。他很着急，好工作实在不好找，向总能不能安排一下？你让他上58同城啊，海量好工作等你挑。美团、饿了么等百万名企都在上面组团招聘，平台实力核验，岗位甄选更放心。像骑手、快递员、司机等，薪资高有加班补贴的好工作非常多。5.7亿人都在用58同城，让他赶紧去看看。那我马上推荐给他。你在干嘛？对面公司开人才采购，想分析咱产品那你真慢。 ，800块的保密发货，那你我就放根牙签儿。哇，你们今天来这么早？我刚在隔壁公司给他们煮茶叶蛋，知不知道我还没吃饭？用他们李总珍藏的大红袍煮的，汤底到他们服务器里。谁？不过对面公司好像在谈客户，对啊，我才帮他们发了文件，你怎么阿谀奉承的？我把他们的竞价表发给客户了，还群发了一遍。小坏，这个给你，管你一整天。谢谢肖总，这件衣服好好看，很贵吧？在识货 APP 买的，秒查全网渠道底价，省时又划算。这丫丫羽绒服才200多，搭配马克华夫手表一套多爽。平台还能领专属补贴，礼盒送手链、项链，进评论区免费抽表，新用户再送360礼品，福利很多。过年买衣服鞋子赶紧用我，最近表现还不错啊！晚上带你们去吃饭。夏总去哪家吃？哦，隔壁李总开了家餐厅，我们去试试。为什么要给他捧场啊？吃完记得给他打差评。顺便把他餐厅卫生纸。我总会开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。对面公司去进货了，你跟过去牵了他们货源啊，不好啊，肖总，你对敌人仁慈就……我刚把他们车的轮胎卸了，油也欠了。雪，那我夏总，我把客户拿下了。这不是对面的客户吗？你怎么来了的？我在他们洽谈的地方截胡了客户，说他们倒闭了。人家没打电话确认。我在他们公司安装了信号屏蔽器。干得不错，给你们发奖金。周总，你换手机了，这得多少钱吧？哦，不贵，这是我在转转上买的二手苹果10 Pro Max， 比新机便宜了2000多。转转靠谱吗？转转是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过全面检验，比一般的二手要更贵。而且他家的回收体验也挺靠谱，下单就有人上门来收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，不满意也能当场取消订单。总之听我的，买卖手机去转转就对了。那我也去转转看看。你去哪儿了？对面公司缺人手，我帮他们整理文件了。他们给你发工资啊？我给他们合同用的黄夹子，指定黄。咱用绿的，一路畅通。周总，我迟到了。没事儿，不过隔壁怎么这么吵？我刚在门口碰见李总和他老婆了，就打了个招呼。这有什么好吵的？我说李总，上次好像不是这个。说正事啊，对面要给他们客户送龙年礼包啊。是的，我已经帮他们送给客户了。1万对对的。顺便把礼包里的东西换成了龙图。我操，办得不错啊，想了很久吧？就是啊，最近熬夜熬的脸上油光满面的，还长痘。过年回家还要相亲呢。别慌，作为报酬送你一个爆款级面了，岳父提洁密，做好皮肤的秘密武器，水感质地很清爽，清洁力杠杠的，里面还加了点低浓度的酸，可以像吸尘器一样收刮掉毛孔里堆积的油脂垃圾，重生成发力，减少出油。谢谢肖总，太适合我这样的油皮了。你要是平时出门就擦个防晒，用它也能洗干净，方便得很。还有一个泥膜，搭配使用，轻松改善黑白头，双管齐下。这销量破百万啊！我也去试试。肖总，我爹任务完成了。我安排啥任务了？隔壁公司没资金的问题我解决了，我的发，帮他们录了网贷，每人15万。有个项目和对面公司竞标，客户要求双方比战力竞标，估计能来好多客户。那我去一趟，哎，你去干嘛？帮他们椅子铺坐垫，哎呦，大大的好人啊！不指压板让客户起身就走，有痔疮的直接挤爆。那我们，哎，你鬼鬼祟祟干嘛呢？我在帮对面给他们客户发方案，你吃饱了撑的。以他们的名义与客户亲切交流，客户直接拉黑他们。向总，我在对面卧底了很久，听说对面选择了维京文明开局，有5%的步兵攻击加成，打野嘎嘎猛，战力已经100万了。他们这个方案我们如何应对？不要慌，客户给我们 brief 封面是什么？标准答案就在眼前，我们就该选中式文明开局。中式文明自带5%建造素质加成，堪称基建荒漠，升级组成发展课题都快的一步。
还有曹操、关羽、霍去病这些都是专属物件。对面还在打野，我们已经带着100万诸葛弩大军横扫战场，战力上亿了。那这个客户我们绝对拿下。你干嘛去了？对面公司太可怜了，我帮他们介绍点挣钱门路。你脑袋秀逗了？我已经让他们员工跑去我家饭店打杂了。就剩一个老总了。他们老总面试没过。人呢？过完年都不干了是吧？赵总，我来了。你干嘛去了？隔壁公司搞了个敞篷车接客户，我一路陪着。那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坐公交车陪着，那往他们车上吐了一路口水。算你有点创意。哎，你们又去哪儿了？我去帮隔壁李总倒水了。我打扫卫生，他用得着你们去献殷勤啊？倒了他刚给三儿买的神仙水。然后给他擦桌子了。还是你想的周到，拿着。夏总，这是15 Pro Max 吧？不便宜吧？是不便宜，但这没花钱，在左下角领的，可香了。左上有多少回了，怎么就我没领到？有的是这个专属链接，只要从左下角进去的。看不到领取界面的话，直接卸载。现在15 Pro Max 和 Mate 6领不限量，升级直接包邮到家。不会玩游戏啊？这个游戏非常简单，它自动挂机升级。不会玩游戏的也能领，你点这里3秒钟下载好进入游戏，上线就能看见领取页面，看不到直接卸载。等一下，我也去下一个。哎，你跑什么？对面员工在买东西，我说了一嘴，他们要打我。你说了什么？我就说你们的股票怎么这么绿啊？是不喜欢红色吗？听说你下班还帮对面公司对账，他们会计是个新手，账上还差2分钱，你救什么救？我就建议他自己补2分钱进去。万事大吉。夏总，我来啦！你怎么才来？我去帮对面拆快递了，他们是不是没手？然后不小心把他们新办的营业证撕了。肖总，隔壁李总说他车被撞了，急着修，他手头紧，找你借点钱去修。我的钱都在基金里没取出来，他找我没啥用啊。不过我有个好主意，他修车急用，可以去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键。那是什么呀？来，我教你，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包，点放心键，点击激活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。你让李总去试试，等其他资金到账还上就行了。让他以后开车小心点。肖总，没事，我继续去招人了。喂，我们不缺人吧？我帮李总招人，他们人设是摆设吗？我招的是上了3年网课的大学生。一定是特别的缘分。喂，你干嘛去？我新买了招财猫，给对面公司送去。你是不是分不清敌我？是左右摆手的。肖总，我来啦！你又去哪儿了？我帮对面给他们合作商送了块玉佩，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积极？是我用肥皂做的。等着隔壁李总尖叫吧。最近都很认真啊，想要什么奖励？肖总，你买个加湿器吧，最近换季皮肤比较敏感，泛红还爆痘。那你不如试试这款珀莱雅原力精华吧，能精准修补因为换季熬夜产生的皮肤受损屏障，缓解皮肤敏感，改善皮肤泛红冒痘的问题。坚持用还能紧致皮肤，脸皮质也能往里塞紧。另外，像男生日常剃完须用它也能帮助及时舒缓，减少表皮不适的。看这款产品口碑也不错呀，其实也就200来块，但能给你1000元大牌的功效体验。总之买修护精华记得选原力就对了。好了，把门关上，准备加班。哎，别关门，我给李总送晚饭，你知不知道我也很饿？做的土豆丝炒姜丝。那怎么还有这么多土豆？呀，忘记放土豆了。没事儿，晚上吃姜当吃砒霜。最近你工作怎么都不在状态？对不起，肖总，我现在就去找隔壁李总喝酒。说你一句你就要去隔壁。我刚吃了头孢，绝不拖公司后腿。肖总，我来啦！我几点了，台长？我帮隔壁财神续了点香火，我是不是还要给你鼓掌啊？把他们供财神的檀香换成了蚊香。哦，肖总，门口有个奇怪的人，好像是个间谍。我岂有此理！就是他。哦，这是我请的爱回收上门回收工程师。你好，我是爱回收上门回收工程师。你帮我看一下这台手机还能值多少？行，我帮您检测一下。这台 iPhone 13 Pro Max 包含加价券给出的最终价格是6210元。钱直接到账了，不愧是上市公司，全国2000多家门店，安全又方便，而且他手机、电脑、平板都收。你们也快去爱回收回收试试。说正事儿，隔壁公司挺硬，打算扩大商业版图了。是的，肖总，我给他们介绍了海外业务。你脑子是不是缺根弦？海外公司在缅甸。我车钥匙不见了，你们谁拿的？对面公司客户到机场，我就去接了。哇，你吃了豹子胆吧？然后我跟客户说隔壁要跑路了，谈生意是为了卷钱。车里来就开吧。肖总，你找我啊？你刚去哪儿了？隔壁李总过年想换个冷酷的造型。所以你去帮忙了是吧？我把李总裤子放到冰箱啦。够冷酷吧？
年轻人脑袋就是好用啊！来，吃颗车厘子吧，好新鲜啊！肖总哪儿来的？我一直放在冬至白珍珠冰箱里的呀。什么冰箱这么厉害？这台冰箱超薄可全线，整机60厘米薄，60分钟急速制冰，保证冰块洁净无异味。这款冰箱颜值也好高呀！人家还采用雾化保鲜科技，水果蔬菜放半个月都不带坏的。冻冷冰鲜科技，肉放进去微冻状态锁鲜又提鲜。隔壁公司水果都臭了，他们冰箱就不行。马上就元宵了，大家有什么安排？肖总，我想回家加班。还想赚我的加班费是吧？我将猛写计划书，赶超对面公司，争取明年上市。对面公司经理怎么被交警带走了？听说他的电动车停交警队门口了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推过去的，还留了他的名片。可是对面来了一个相当厉害的总监，不能轻敌。听说那个总监是山东人，所以呢，可以送他一本公务员真题，让他沉迷其中。那散会吧，我还有事儿。哎，肖总，你干嘛去啊？你们不知道吗 ？DNF 出手游了。我知道这游戏当年超火。现在 DNF 手游即将上线，武器强化不掉级，装备直接无损进场，还优化了社交体验。你可以一键添加冒险团好友。游戏马上开始测试，你们赶紧去关注 DNF 手游官网预约游戏，还有专属预约福利领取。正好出门，今天晚上去。肖总，隔壁你都感冒去输液了。那我得去看看他。肖总，你疯了，躺赢的机会你不要。顺便去拔了他的输液针，拒绝春风吹又生。隔壁公司装修，你们凑什么热闹？我看他们公司太冷清了，就送了盏氛围灯，他用得着你操心？是这种灯，够接地气吧？叫什么？还有你呢？我给他们招了个有技能的人才，有技能的人才你不给我们？他的技能是洗钱，刚放出来。费了你不少劲儿吧？我头都秃了。年纪轻轻说什么秃头？你试试这款达霏芯米罗地尔插剂，男女分别用不同的浓度，属于是科学分制了。你就用5%的吧，平时一天用2次，在干燥头皮处喷6下就可以了，使用起来清爽不油腻。这销量破1000万呀！正好女神节到了，你给你老朋友送一点。好的。都辛苦了，来吃块糖吧。肖总，对面在谈合作呢。正好把这盒牛奶糖送去。肖总，你疯了吧？进口的不？可是雪不及双眼，看不见你小白的望眼。我办公室怎么多了只小乌龟？哦，这是对面公司才买的转运龟，你偷的，没被发现吧？我是换的，用王八换的。你过来。怎么了，肖总？隔壁李总说你刚送了点东西过去，我看他们最近上火，送了点清热的。很懂人情世故是吧？送的童子尿，败火，很纯的。你也不容易，拿着。哎，我领的Mate 60也发货了。是我左下角领的吧？你看，这是厂商今天给的发货名单。咱们左下角可是福利专辅15 Pro Max 和Mate 60 Pro 不限量，现在还新增了5000台 iPad，只有我左下角进的才有，不仅升级快，要求还低。我想换个 iPad 追剧，你快教教我咋领？就点我左下角3秒下好，上线就能看见领取页面，看不到直接卸载，升级直接包邮到家。我这就去领一个。去吧。哎，张叔，你手里拿着什么？这是李总刚刚的鬼故事，你是叫花子吧？他认理解。抽空塞回他抽屉里。他一打开，嘿嘿。哎，你上班时间去哪儿？这边公司加盟了超市，我去逛逛，你还有这雅兴？然后把货架上的方便面全部捏碎，顺便把购物车轮子也卸了。肖总，你找我？听说隔壁李总想挖你。是啊，他让我跟他做自媒体，死丫头，一天天死不完的你。然后把他的账号干违规了。穿上吧。肖总，我把隔壁椅子薅回来了。咋的？公司没椅子啊？这个是他们老板刚买的黑白的13人体工学椅，腰托上下前后调节下就能精准支撑。特有的3区设计让不同体型都能包裹住腰，加上14度的自适应对腰，办公室坐一天腰都不痛。颈枕双轨双轴。正坐的时候可以把它往前拉，不说左右前后上下折叠都不在话下，这样手臂和肩膀都不会发痛发麻，躺下腰和手臂也有支撑感，拉出脚托就很适合午休。感觉确实不错。黑白料专注做人体工学12年，当然不错。给我换。肖总，我来了。你去干嘛了？我跟隔壁肖怪喝酒，把他灌醉了。你灌醉他这一会儿有什么用？趁他睡着，给他纹了个身。花臂加天眼。隔壁公司正在开远程会议，怎么阻止？肖总放心，我已经办好。你做了什么？我把他们的光纤线对折了，保证会议卡成 PPT。肖总，这杯酒还是给我吧。你要干嘛？晚上隔壁李总邀请合作商吃饭，我去说2句。你想说什么？灵魂之子，加给。
没事，散会吧，我还有正事儿。校总，这什么游戏啊？这是 DNF 手游啊。我知道这个，满满的回忆啊。2月29日开启为期2周的测试，快点接我评论区的链接预约一下。听说隔壁公司也要预约这游戏，赶紧的约上，压不住对面。肖总不好了，你怎么3亿被王总截胡了？我看这王总也是风韵犹存啊。帮我管事管。这干他丫的！隔壁公司的灭火器卖不出去，李总真发火了。那我送点降火的过去，选这里了是吧？送个灭火器给他，物理降火。肖总，我就不一样，哦，洗耳恭听。我准备送点水果过去。嘿，你是不是想送点榴莲？送白草莓，哇，你发烧了？是鸡屁股做的。最近大家玩的挺变态呀，来，都拿着。开个玩笑，不要紧张嘛。你们都该学习九牧王轻松裤的设计理念，轻松点不要紧。什么轻松裤？就是我身上这条啊，35年男裤专家的热销轻松裤，多种颜色和版型随心搭配，松紧腰设计，轻松舒适，平时打理也很轻松，随洗不皱，随拉随穿，整体2公分，身线长了，气场也大了，入里玩转，职场女生活。站住，迟到了还笑？隔壁公司签合同，我去给他们送章了。他们没章吗？要你去。把他们章换成了这个。收不到数字后，心日洒满天际，先判然就只是你帮代替。人怎么还没到齐？来了，肖总，我去帮隔壁林总买药了。买的啥药？开塞露。但我拿错了，是502。肖总刚让我去对面一趟，你和对面关系什么时候这么好了？我训练他在对面门口定点排线，正好他们客户要到了，赶上热乎的。这个我帮哥出了快递，听说是品牌样品，方案我也拿过来了。新品骨传导数字牙刷，看看，快试试是否真的能说话。欢迎使用笑容家数字牙刷，减轻力度。这牙刷还能提醒刷牙遗漏，帮助你纠正问题，还能主动推送方案，形成社保周报。是啊，发现漏刷立刻骨传导语音播报，语音提醒还可以自定义更换。还真牛啊！这下让对面装到了。哎，你去干嘛？隔壁公司客户来了，我送点猫屎咖啡过去。你不会真放猫屎了吧？我是那种人吗？我只是忘了放咖啡。圈圈圆圆圈圈，圈圈圆圆圈圈圈圈。开会了。你手上拿的什么？给隔壁公司送的早餐剩了一点。哇，你给他们吃细糠，送的肥肠刺身，会爆浆的哦。新的一年刚开始，我们不能松懈。我同意，我刚还帮对面报税了。小东西很懂金融嘛？不懂啊，那你出什么辙了？所以多报了几个零。 Sit down, please。都干得不错，想要什么奖励？肖总，你能帮我表妹安排个工作吗？她面试了很久都没合适的，现在好工作不好找。你让他上5万同山，海淀好工作等你挑。滴滴货拉拉等百万明星都在上面主动招聘，平台实地核验，岗位甄选更放心。这上面找工作待遇怎么样？24小时直播司机、骑手、快递员等，有5险1金和加班补贴的好岗位，实时答疑，好工作抢先一步。现在还能免费招工，上岗快，招人更快。我现在就去告诉我表妹。让你去打听对面公司产品定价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找别人帮我去了呀。自己工作完不成，找的物价局，这个就叫专业。我是你的注定。站住！你怎么穿着隔壁公司的工作服？隔壁谈业务，我送了点心过去。你当他狗腿子是吧？送的狗饼干，还是过期的哦。喂，你又去哪儿？隔壁李总开了家游泳馆，我去放松一下。我看你是皮松。我刚吃坏了肚子，去给他拉黄线。总算没事了，我来升个级。肖总，什么升级啊？就是最近爆火的解压小游戏，全球5亿人都在玩。来，你看，开局一只小粉书召唤出什么，全看你选择，都有通过能力超多奖励。最近出了很多新关卡，这关我玩了好久都没过，不信你试试。看着有点意思啊，在哪儿下载？不用下载，点左下角就能玩。来，帮我搬一下。你把打印机搬到哪儿去？隔壁公司打印机坏了，我送一台过去。你拿公司财产送给？已经把里面的墨粉换成了酱油。为什么一个客户都搞不定？说下情况。我请客户吃饭，他说我不配坐他旁边。那你换个位置不就行了？所以我就坐他头上了。你呢？肖总，我之前接待的都是男客户，女客户实在不会。你对男客户都知道说来根华子，女客户就不会变通了？我变了呀，我说姐，来片飞子。
这种左下角的好物还有，当然，左下角这款游戏全新上线，有不限量的15 Pro Max 和 Mate 60 Pro， 还新增了5000的 iPad， 这么多好物直接能领。只要左下角的专属福利链接还在就能领，所有神宠都能一键合成，不用肝不用氪，挂机就能升级，高级战宠抓到爆！快教教我！你点左下角3秒下载好，爆爆提升升级，24小时包邮到家。你是最简单的。方总爱喝酒，你陪他喝尽兴不就行了？我陪了呀，都把他喝倒了。这么牛，怎么做到的？我在他酒里加了头孢。漏水激发无限。我的西装弄上墨水，谁有办法？我知道，用雪碧兑洗洁精，然后不停的搓，搓呀搓，这样就能去除吗？不可以，但是滑滑的很好玩。肖总，下午要去招标。我知道啊，但是我把标书弄丢了。啊，你能不能不要犯这种低级错误？哦，我知道这很头痛，你吃点头痛药就好了。肖总，厕所堵了。我靠，你拉的？不是，我把 U 盘丢厕所了。这小问题。那肖总有什么办法？半亮，时光倒流。现在公司有2万块钱，我想创个业，有什么想法？肖总，我们去把这笔钱换成硬币，有什么说法吗？拿去打水漂比创业赔得慢。肖总，你别听他的。那你有什么高见？我建议你半夜去卖淀粉肠。可是半夜人不多啊。沉住气，好吧，时间一久，自然就倒。到底还有没有一个靠谱的建议？我们拿这2万去买方便面。我这个金麦郎红色牛肉面，汤底浓郁，面也劲道。那成本多少？现在抖音上升秒杀频道有限时活动，我还买了打力源面包和可乐，这些都不到9块9。挺会省钱啊，怎么买的？点长城进入秒杀频道或者直接点评论区，就能领取这个9块9省钱攻略，一键入同款，还有官方限时限量补贴。奇货可居，你花点小钱就解决了我创业难题。我只是觉得创业失败了，我们不至于。还有没有什么创业方向？社长，我觉得做什么都要留出后路。终于有个明白人了。我建议留3000块本金。为什么呢？到时候我们跑外卖得买个电动车。让你们给我拉的客户，怎么全把我拉黑了？真不是我的错，客户说我不够热情，没温度。你稍微为爱变异不就好了？我有啊，吃饭时我亲口帮他搅碎的。你又是怎么搞砸的？客户说我这个身份没资格见他。你就不懂变通吗？我变了啊，我换了个身份。刚才客户开视频会议，你会议纪要写好没？记了一部分，客户说太快了，我跟不上。你咋不用中国移动平台啊？它的语音转写功能可以快速记录会议纪要，像我们现在讲话，它都可以按人声记录。它还有强大的 AI 文本处理功能，实时整理纪要并总结概括，工作效率拉满。还有更多的 AI 工具可以在 AI 助手智囊体验。会不会很占手机内存啊？你领个1T 超大云空间还不够用，快速解决手机内存焦虑。这么方便啊？对啊，下次你遇到这种话多的事，直接用语音转写功能就搞定了。我试试。哇，肖总真的可以耶！哦，对了，马总那么和蔼一个小老头儿，你都能气跑。他找我打高尔夫，一直说自己老了，你就夸他年轻点不就行了？夸了，我说才不是呢，您看起来跟我孙子一模一样。喂，天了，我们回去吧。不行，我要退票，免费的滑梯我都没做到。可是其他项目你都看了，你还拍了很多照片，不对，没有体验感，为什么要买？向白嫖直说，你不要给我挖挖脚。阿尔法 boss 才会一次。你能坐起来吗？这是公共场合。关你屁事，我想起来。受动。我还以为你骨头断了起不来呢。阿尔法 boss 才会一次。时间差不多了，今天就这样吧。肖总，这新表好帅啊！这是格雅长城机械腕表，它将长城与腕表设计结合得很巧妙。你看这长城犹如一条万里巨龙，盘卧于机芯之上，守护着时间的流转。镂空的表盘下还能看到时刻运转的机械性功能。这个是格雅自主设计的中国系，续航可以达到60个小时。哦，我知道这块表，3姐去德国参加百达翡丽的活动时就是戴了这款，没想到细看这么精致。格雅作为10大国潮腕表品牌之一，30年来一直在追求国潮高端腕表的打造。格雅长城系列更是国潮腕表的骄傲。现在大家都说国货崛起，我也要支持国货，希望有越来越多格雅这种企业走向世界，传播我们的中国文化。肖总，你看我这手上也空荡荡的，不如我现在就把你开除，图个清净。阿尔法 boss 才会一次。哎，你喜欢晴天还是雨天？太晚了。肖总你，我喜欢你的每一天。阿尔法 boss 才会一次。就像这一岁初，新年万物都复苏，改革春风吹满地，新的一年更珍惜。就像这最近大家都无精打采的，有什么压力不妨给我说说。肖总，昨天组长让我熬夜改文件，我头都秃了。真。
不想我把他救了。是啊，居然这么欺负我，他真是欺负对人呐。肖总，我对象要和我分手，为什么呢？他看上了网上的优质男，不爱我了。岂有此理！哪个账号？双面笑笑。看出来你们压力都很大。是啊，压力不小，头发少。那么正好试试我这瓶清扬蓝色防脱洗发水，新规下手支持症防脱洗发水，有证才能有底气把防脱印在包装上，专门为你们这些个有脱发困扰的男生定制。泡沫丰富细腻，里面的黑科技成分固发性能降低脱发美活性，4周减少3800根脱发，还你一头秀发。这也太牛了吧，肖总！还有他家的防脱精华液，使用欧洲活发肽技术配合洗发水使用，洗养结合，效果加倍。谢谢总。怎么样？谁有压力？肖总，你没有压力吗？你看我的益生菌，我能有压力吗？没关系，肖总，1分钟也很厉害了。遇见他，春水花。公司厕所的纸哪去了？对面公司说缺纸，我就送去了。你拿我们公司资源给，顺便在每节纸上都抹了风油精，抹了10瓶。难怪隔壁李总去医院了，我们得去看看他。肖总，我准备好了鱼汤，正好带去。哪来的鱼？平时没见你对我这么好。我把对面锦鲤捞上来了，给李总尝个鲜。不愧是我带的人啊，来都拿着。肖总，这不是隔壁公司名片吗？以后在外面惹了事儿，就说是他们公司的。真晦气！肖总，对面典礼结束了吗？对面李总买了个白金龙鱼，开个夜时装。啊，肖总，我想去看看。看你哪边的，你给他增加人气，顺便给他换条草鱼。点子是不错啊。到2024年了，重点还得看人才。听说对面有个上海的工程师，然后呢？我已经把他咖啡粉换成了胡椒粉，人才包变废材。对，降低它效率的同时，咱们在提升效率。推荐大家使用 Canva 可画整理 PPT， 直接碾压同行。这么霸道 Canva 可画内含10万高级免费的模板，满足你任何主题的年终报告，让工作成果展示更加清晰。同时，它还支持多人在线同时制作 PPT， 一键配色和排版，简历、海报都能在线一键制作。你有这好东西不早说。现在点击左下角就能下载，网页版操作更方便。哎，你们在说啥？哎，你去哪儿了？怎么才来？李总重新开业，我去送了个貔貅。你瓦特了，我们公司都没。顺便把底座找了个，还把貔貅的嘴封上了。谁是大英雄？是痛。对面公司停电了吗？乱成一团。我已经交代了对面保安，拉了他们的店长。哎，人家保安干嘛听你的？对面保安是我爸。说正事，他们准备进军房地产了，怎么办？放心，肖总，我已经放出消息了。什么消息？我说他们楼盘下挖到古墓了，考古部门马上到。看得出你很努力啊，没时间也要把你那油腻腻的脸跟胡茬整一下啊，你这样有损公司形象啊！那怎么办？我过年回家还要相亲呢。那你试试我这支国货 C 卡双管洗面奶，都用孔几十支了，这是我好皮肤的秘密。这里面的白泥能深入毛孔，清洁里面的脏东西，比纯氨基酸洗面奶洗得干净，又比皂基的温和，还添加了贵妇级的保湿成分。洗完水短短的，清洁做好了，颜值直接提升一大截。男生皮肤干净清爽就很加分了。妥妥的花小钱办大事，这销量超百万呀！我赶紧去试试。肖总，合作商被李总截胡了，我气又气。我让闺蜜昨晚修改了她的计划书。你闺蜜是她的小三儿。我们公司外面的面试者怎么全没了？校董是我把他们全骂走了。你倒反天罡是吧？我说我是隔壁公司的事儿。你还刺激他们用舆论攻击。说正经的，前2天来的新员工，我怀疑是间谍。肖总他来了。夏总，你们吃水果吗？真甜啊，哪买的？哦，隔壁公司拿的。来，我就说他他们供财神的，我拿发霉水果偷换的。汇报工作吧。邱总，我刚把咱们片区网线都断了。你咋想的？隔壁和我们都没网了呀。那我们的项目怎么办？我在左下角给每人都领了一张移动大流量卡，每个月135G 高速流量，激活首月零月租，开热点根本用不完。点左下角领取，全国包邮到家，收货地就是号码归属地。肖总，我回来了。穿成这样去哪儿了？我给隔壁李总他们送下午茶了。我们都没有，你送的豆汁，隔夜的那种。一片功夫意念要專心，後找取終。隔壁公司最近业绩真好，所以交给你个任務。好。
用开水浇湿对面的发射处。肖总这样不行，哎，不是那里，我觉得应该用 HRSO4。验过了，见效快。这些小动作大家还是少搞。不过对面有个人才销售，想想办法把他挖过来。肖总，听说那个销售是成都人，所以可以跟他说我们公司有一。有想法，帮我去发一下货。肖总，你发财了，这么多手机。没有，这都是粉丝在我左下角领的手机，厂商让我们帮他们发货了，这是发货名单。左下角手机这么好领吗？左下角厂家在做新老玩家回归活动，原先的苹果15 Pro Max 和华为 Mate 60 Pro 升级为玩家的下载保底福利。左下角在我这放了内部链接，点击下载就能看到领取界面。这么多我拿一台应该没事吧？想要自己去，对不起，肖总，我来晚了。你去哪里了？现在才来。对面李总在合作上吃饭，所以你去帮厨了是吧？我把他们的菜全部换成了凉拌折耳根。他锁了包厢的门。月光明月照在大地，藏着你最深处的秘密。